小妖的振奋日记。我刚才去买的虎皮卷，这个虎皮卷是按斤称的，12块钱一斤，这一个是3块钱，还有这个蜂蜜小馒头是5块钱一斤，我买了这个6个，才花了2块钱。我现在在一个公园里，我刚才去体检了，现在已经11点12了，现在已经11点12了，我还没有吃早饭，我饿死了，我先吃个虎皮卷先垫一下。好吃，等一回家再吃，我先吃一点，都感觉头晕了的。我为什么这么久呢？就是有一项是检查子宫的，然后它有冰了，我狂喝10大杯水，还是没有丝毫尿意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早上没吃饭，然后就憋不出来，然后憋到人家11点下班也没有憋出来，然后他就跟我说让我明天再来，然后我就回来了，然后现在才，这才是第一口早饭。它这还有红豆颗粒，那不是红豆颗粒，这个吃的像蜜线。这是我第一次吃虎皮卷，我看人家那虎皮卷中间只有夹心，它这个中间夹的是什么呢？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反正就是甜甜的一层。那个不光有蜜线，还是有红豆颗粒的。先吃到这，毕竟公园人来人往的，有点不好意思。我们回家，回家再吃饭。到家了，到家了，渴死了，渴死了。先喝点绿豆茶。这个绿豆茶里面，我妈放了很多南瓜，就喝起来特别甜。好，这个绿豆茶是我妈用南瓜和绿豆还有玉米煮的，然后它这个玉米在里面就特别好吃。这个蛋挞，这个蛋挞是我买的百香林的，它那个百香林卖的蛋挞是我吃过最便宜的，1块钱一个，然后我就买了5个，然后刚才我妈吃了一个。我天哪，它好嫩，不知道能不能看到。好吃。这个是小时候吃的那个蜂蜜小馒头，就是大街上卖的，就是童年的味儿。没有什么比妈妈做的绿豆茶好喝。我觉得单独吃这个面包挺会觉得有点干，然后就把它泡进到这个绿豆汤里。好吃。我感觉我这个地下就是一个哆啦 A 梦的口袋。这个是我妈包的粽子，你看看我妈包的粽子很好看，很好看，对吧？这个是豆沙馅的，
它这个豆沙包了很多，是亲妈。这还有一颗枣。我严重怀疑这个包装里还放油了，因为我吃的很香，肯定是放油了。两块料都吃完了，再喝点这个，喂你们一口。